快瞧，那不是京城第一丑女谢昭昭吗？她居然也来了，也不照照镜子，看看自己长什么丑样，丢人现眼。我叫谢昭昭，是丞相嫡女，因幼时生病导致毁容，成了人人厌恶的京城第一丑女。也因为这块胎记，我成了人人嘲笑欺负的对象。直到我遇见了他，侯府世子迟木泽。他没有嫌弃我的相貌，会在我被人欺负时挺身而出。我以为他是我一生的救赎。昭昭，你来了。阿泽，我们姐姐，我与世子哥哥约好了，要去后花园看千年雪莲，姐姐可要一起？你们约好了？昭昭，你说待不惯便早些回府吧。某些人呐，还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痴心妄想。不知从何时起，他与谢婉清关系愈发亲密，他的眼里渐渐没有了我。因为脸上的丑陋胎记，我的父母从此将宠爱给了妹妹，如今就连从小护我的竹马心上人，好似也喜欢上了我妹妹。这桃花酿怎么这般轻易醉人？热，好热呀！谁？救救我！我好热，要炸了！大胆！谁允许你进来的？来！我好热，阿泽，帮帮我！你认错人了，若不想死，最好从我身上。该死！若不是中毒了，我何至于被一个女人给抢了？世子哥哥，你喝醉了，让婢女给你拿点醒酒汤吧。我没醉，安心，我去洗个手，一会儿便送你回府。世子哥哥，你慢点儿。怎么样，那丑女可有把酒喝了？她人呢？小姐放心，奴婢看着她喝醉了，神志不清，走进了一间屋子。奴婢看了里面，可是有一个男人在休息的。哼，谢昭昭，待会儿我便要世子哥哥看看你是怎样一个荡妇。来人！主子，方才有个女人跑进了房里，你没发现？啊，这怎么可能？属下方才实在忍不住去解了个手，只有那么一会儿功夫。是哪个女人如此大胆？好吵。行了，虽然及时察觉，但方才也只是暂时压抑住了毒性，得赶紧趁着清醒离开解毒。那您床上的那女人怎么办？主子这是打算吃完不认账？再说谎，本王便把你毒哑了。我来不及了，回头再回来找你算账，你给我等着。头好晕。姐姐，你怎么能在宫里与别人？世子哥哥，你怎么？婉晴，怎么回事？野男人呢？阿泽，谢昭昭，你怎么会在我床上？我
姐姐，你怎么能趁世子哥哥喝醉了，便在赏花宴上做出爬床这等勾栏行径？这可是在宫里啊！我没有碰他，我喝醉了，是他爬上我的床的。婉晴，你相信我，我当真是清白的。只因在皇宫的赏花宴上喝醉了酒，便稀里糊涂醉倒于一房间内。当我再次醒来，睡在我身旁的心上人却不愿承认，不愿负责，口口声声是我主动爬床。为了堵住悠悠众口，陛下将我指给了迟暮泽做世子妃。尽管我一遍遍向他解释是我喝的酒有问题，我亦是被陷害的，可他不信我。谢昭昭，我看在你这个丑女日日被人嫌弃的份上，好心多照看你2分。可你呢，竟为了嫁我连爬床这种下作事都干得出来。阿泽，我真的没有，你信我一次好不好？我真的没有算计你。够了！如此费尽心机，害我与心爱之人无法相守，我绝不会让你好过。你爱的人是谢婉晴吗？这些年你对我的好，是谁同情啊？不然呢？难道你以为我喜欢你？哼，当真搞笑！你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模样，有何资格与冰清玉洁的婉晴相比？比起被误解，得知自己一直是做救赎的心上人，从始至终从未真心待过自己。他眼中的厌恶，口中的嫌弃更戳人心。主子，您再忍忍，标王府的神一定会解您之毒。于是明明相遇，又将别离。愿你曾在这里挑心团重遇，方得见于己。哎，这大婚之日，竟让新娘子等在大门口，莫不是新郎不想娶？这相府嫡女可是京城第一丑女，这亲事砸谁身上都倒霉，世子自然是不愿了。听说呀，是这丑女趁世子酒醉爬床，逼得世子不得不娶她。果然是多行不义必自毙呀！迟暮泽，你当真就这般厌恶我，竟在大婚之日这般给我难堪？迟暮泽，今日是我们的大婚之日，你这是何意？本世子意思还不够明显，自然是要娶婉晴啊。今日既然是个好日子，那便喜事都一起办。你依旧是世子妃，婉晴是侧妃，不会影响你费尽心机抢来的正妃之位。你要娶心爱之人，我不拦着，可能不能晚几天？不要在今日这般给我难堪。哼，你被誉为京城第一丑女，不觉得难堪？趁我酒醉爬床，不觉得难堪？还会在意今日这点脸面？我与婉晴两情相悦，我早已承诺会许她一个名分。难道你这个世子妃刚进门便这般善妒，还想断我侯府的后不成？哼，姐姐，你靠爬床得陛下赐婚，世子哥哥无法拒绝，可他也有追求幸福的权利吧？人贵在有自知之明，可别想着既要又要。那年梨花不笑的你们这是何意？大婚之日，新郎只能与一位新娘拜堂，寓意只守一人，恩爱长久。你既是王妃，应当有容人雅量，便委屈你与这只公鸡拜堂。大婚之日，不仅撂下正妻去迎娶侧妃，竟还让其与一公鸡拜堂，
只是把这相府丑女的脸面往死里踩啊！嗨，含冤娶了个丑妃，这世子殿下有气也是正常的。谢昭昭，你敢打我？赤木子，那日皇宫之事我也是被陷害的，我谢昭昭对你还不至于情更深重到不惜自毁名声。你既不愿娶，那等再过几日风波过去，我定会亲自向陛下求旨和离。你既非情愿，这堂不拜也罢。站住！世子殿下还有何吩咐？你我可是陛下赐婚，若不拜堂，岂不得被有心之人编排本世子抗旨不遵？今日这堂，你必须拜。石木子，你世子哥哥，虽说这桩婚事是姐姐抗，可姐姐毕竟是正妃，不然还是让你与她拜堂吧。我受点委屈，没事儿的。你总是这般善良，分明是他靠下作手段抢走了你的正妃之位。你待他好，可他这种恶毒之人可不会感谢你。抱好公鸡，将世子妃按住，拜堂。大婚之日，本该与我行天地的夫君，却牵着侧室的手，无情逼着我与公鸡拜堂。赤木子，我一再退让，你为何非要这般羞辱我？即便不喜欢我，可你我好歹相识多年啊！哼，与你这个丑女相识多年，简直是我的耻辱。摄政王到！为何觉得他的身影莫名熟悉？相国王爷，您怎么来了？啊，本王恰巧路过，便过来观礼，沾沾喜庆。您的眼睛……哦，前2日受了伤，暂时失明，不必理会本王。你们继续。看不见，天助我也！还不快让侧妃与这公鸡拜了堂，别误了我与世子妃的吉时！这声音怎的有些耳熟？方才是谁在说话？啊哈，是世子妃，她第一次瞧见王爷，一时晃了神，正要与您行礼赔罪呢。不是的，我才是世子妃。王爷，只有你能救我了，求您救救我！奇怪，都说世子娶的是京城第一丑女为世子妃，可这好好站着的世子妃分明不丑啊，反倒是被压着的那个比较像。在被新婚夫君逼着与公鸡拜堂之际，传说中位高权重的冷面摄政王出现。我本以为他能出手相救，谁料他却双目失明，根本无法认得我的身份。刚刚那个声音，怎的和那个女人有些相像？救救我！我好热，要炸了！啊，良辰吉时，快错过了，劳烦王爷到一旁观礼，容我先拜了堂再来招待。不要，就差一点点，王爷不要信他赤木子的鬼话。主子，您今日本就是故意露面，好让那群刺客知道您双目失明，放松警惕。既然目的达到了，咱们便离开吧。神医说了，2个时辰内必须赶回去的。那个女人脸上虽然有块胎记，但也不丑，更何况她刚与我行了夫妻之事，怎么可能嫁给侯府世子？难道是我听错了？你这婚事既是陛下赐下的，便老老实实行完礼，莫为难一个女人。是。
谢昭昭，你不是一心想嫁我吗？那我便让你这个世子妃成为全京城人人谈论的笑柄。一拜天地！为何总感觉心里似堵了一口气那般难受？谁在乎他余生悲凉，血泪不写下太多的悲怆，笑一声荒唐也无妨。每个女孩子梦寐以求的新婚之日，我却被自己的新郎强按着，当着无数宾客的面与一只公鸡摆了他。赤木泽，今日的羞辱我绝不会忘记。世子大婚之夜，其他人都去侧妃那边沾喜气，我们却得在这儿给这个丑妃守夜。呸！真是晦气！先是爬床现身遭嫌弃，又是大婚之日与公鸡拜堂，现在还新婚之夜独守空房。要是我，还不如找一口井跳下去算了。你这个丑女，竟敢打我们！再敢一口一个丑女对我不敬，绝不再是一个巴掌这么简单。我即便再不得迟木泽喜欢，也还是陛下亲赐的世子妃。只要我一日未与迟木泽和离，你们便得对我毕恭毕敬一世，否则发卖2个低贱婢子的权利我还是有的。世子妃饶命，奴婢再也不敢了。姐姐还真是好大威风，新婚之夜独守空房，便只能对着婢女撒气了。你来做什么？自然是趁着世子哥哥酒醉，来彻底解决掉你这个碍眼的麻烦的呀。那日给你下药，本是想让所有人看见你与野男人苟且，结果竟阴差阳错的成全了你和世子哥哥。谢婉清，你卑鄙无耻！姐姐过誉了，我还有更卑鄙的呢，世子妃之位，我要你今日便还给我。你这是何意？小娘子别跑啊！你虽长得丑些，可俺们不嫌弃啊！你乖乖停下，俺们今夜定会让你快活的。该死，喜欢青青又给我下了药，坚持住，不是再次倒下，定是死无全尸。这下无路可逃了吧？小娘子，快过来吧。谢婉清，迟木泽，若我能侥幸活下来，我定要你们付出代价。今夜对影歌待我芳华，人心忙破待万户飞沙。主子，神医说这药泉您泡完这一次，双眼便能恢复了。你先在这泡着，手下去给您收拾行李，明日好离开这药王谷。去吧。谁？摄着我，没办法了，对不住了，我绝不能死，只能由你做解药了。这声音，这气息，是那个夺了本王清白的女人。上次是本王中毒才让你有机可乘，这次你还想强迫本王？你好难受，求求你，别反抗，帮帮我。是你先招惹我的。烛摇百不藏，对镜画眉添红妆。完了完了，我竟真的抢了冷面修罗摄政王，若是被他发现，定死无葬身之地。
对不住，实在对不住，不是我不愿负责，我是怕你醒来发现被我这个丑女舔我，一口气顺不上来。人，你死定了！找，掘地3尺，要把那个脸上有一块胎记的女人给本王找出来。是主子，您息怒。贪色的小野猫，你最好不要让本王抓到，否则……好了。世子息怒，奴婢们昨夜亲眼看着世子妃收拾行囊，与一蒙面男子离开的。贱婢，竟敢对本世子撒谎！昨夜可是她成为世子妃的新婚夜，费尽心思嫁给本世子，怎可能跑？哼，世子哥哥，消消气嘛，他们不过是下人，惜命的紧，定是不敢撒谎的。莫不是姐姐一时想不开，存了报复的心思？不过是给他点教训，他便在大婚之夜与别的男人苟且来报复。等他回来，我定要让他尝尝被千人骑万人睡的代价。哎，快看快看，那便是老神医的关门弟子，传说中才貌双绝的招神医啊！我被称作京城第一丑女的相府嫡女谢昭昭，在大婚之夜被恶毒的亲妹下药扔进乞丐堆，逃跑之际我坠落山崖，却阴差阳错成了药王谷神医之徒，并治好了脸上的胎记。小女子相府嫡女谢婉晴，我家世子夫君出行遇匪，不幸被打断了双腿，求神医救救我家夫君。他的腿，还真是报应。相府嫡女，可据我所知，丞相府的嫡女不是叫谢昭昭吗？莫不是这京城还有2个谢丞相？神医有所不知，我的姐姐在与世子成婚当夜便与一男子私奔了。我爹娘一向注重家教，早已与他断绝关系。很好，原来我不在，你们便是这般污我名声的。只要神医能治好本世子的腿，本世子定重金酬谢。哦，世子这腿瞧着断骨过久，经脉也损伤严重，要想重塑，可要忍受常人无法忍受的痛苦啊！只要能重新站起来，多痛本世子都能忍受。可我凭什么一定要答应医治呢？重金酬谢吗？不好意思，看不上。我家夫君可是侯府世子，你婉晴啊，神医高风亮节，提前是本世子俗气了。只要神医愿意出手医治，条件任你提。医者不贪财，只看心。只要你们通过了我2关考验，我便给世子医治，如何？哪2关？传闻世子殿下与您身边这位新上任的世子妃恩爱情深，那便辛苦世子妃从此地开始，一步一靠手跪到城外的长安寺，这便是第1关。你怎么，世子妃不愿意？看来传闻也不能轻信啊！难怪古人都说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婉晴，好，只要能治好我家夫君，我跪。婉晴，你待我至此，我定会加倍爱护你，此生不渝。为了世子哥哥，婉晴什么都愿意做。还真是恩爱情深，那我便让你们好好痛一痛。那便开始吧。小野猫好像找到了。我谢昭昭
被渣男欺骗、虐待、受尽屈辱，被阿美陷害下药，九死一生。改头换面重新归来后，渣男却先断了双腿，求到了我面前。自然是趁着世子哥哥酒醉来彻底解决掉你这个碍眼的麻烦的呀。那日给你下药，本是想让所有人看见你与野男人苟且，哼，结果竟阴差阳错的成全了你和世子哥哥。谢婉清，你卑鄙无耻！姐姐过誉了，我还有更卑鄙的呢。痛吗？什么？谢婉清，你如今受的这点痛，远不及你对我做的万分之一。我已做到你的要求，希望你莫要食言。等你治好了世子哥哥的腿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神医，这第一关晚晴已经完成，第二关呢？接下来我至关重要的助手会前往侯府先与你们会面，若你们能让他点头同意，我便出手治世子的腿，这便是第二关。你的助手那是何人？很快你们便知道了。谢婉清，迟木泽，我们的游戏正式开始了。好久不见，小野猫。完蛋了！跑啊！你不是很能跑吗？这回我看你如何脱身。我京城第一丑女谢昭昭，在被恶妹下药后，逃跑时将当朝的冷面摄政王强势扑倒作为解药，并在事后提起裤子不认账逃之夭夭。可现在我被他逮住了，老天啊，救大命啊！臣女与王爷素不相识，王爷这是做什么？那晚他压根儿看不见，只要我不承认，他应该也不能拿我怎么样。对，死不认账。素不相识。那晚温池里，昭昭还抱着本王不愿松手，一遍遍地亲吻本王。昭昭莞尔动听的声音还一遍遍在本王耳边回响，本王至今都忘不了。传闻这男人不是冷面修罗吗？瞧瞧这说的什么话，真是梦到至极。那昭昭吃完就跑，又该叫什么？始乱终弃，提起酷寻便跑的渣女。那晚王爷双眼又看不见，凭何断定是我？王爷定是认错人了。偏，这个味道，这么甜的只有你了。傅林正，你耍流氓，你强词夺理！你的右肩上有个蝴蝶形胎记，若非肌肤之亲，本王怎能看到？见鬼了！那晚他不是眼睛看不见吗？又是如何知道我肩上的胎记？你当时不是看不见吗？怎知道我肩上的蝴蝶形胎记？终于承认了。我靠，掉马了！死罪快圆回来啊！接连睡了本王2次，把本王守了20多年的清白之身给夺走了。昭昭难道不该负责吗？2次不就那一次吗？莫不是那晚药性太猛，强了他不止1次？这一生吧，确实也不像只能1次。
不对，我在想什么？谢昭昭，你何时变得这么色了？这是在想什么？怎的脸突然这般红？莫不是在回忆那晚？你别说了，王爷，不是臣女不愿承认，臣女是自觉配不上王爷啊。王爷您是战功赫赫、英俊潇洒、风流倜傥的摄政王，而我可是人人厌恶的丑女，自是无颜面对您啊。不过是脸上多块胎记，本王并不觉得丑，相反，这样看着倒是有别样风味。你不是吧？也没人说过这摄政王口味竟是这般重啊，还别有风味。他该不会有恋宠癖吧？不过昭昭这胎记画的有些假，若是要扮丑回去报仇，还得再精进精进。本王认识一个画师，定能把你这胎记画得更逼真。完蛋，马甲全掉光了。回去可以，但那小子若敢碰你分毫，我定再废了他双手。他的双腿莫不是你打断的？我的昭昭当真聪明，还真是个又小气又心狠的幼稚男人。好久不见，世子变得好狼狈啊！怎么没有死？这怎么可能？谢昭昭，你竟还敢回来？怎么，莫不是带着你私奔的金主见你太丑，玩腻了便把你抛弃了？你敢打我？你找死！你嘴巴不干净，我帮你扇一扇去去味怎么了？石木泽，你若还想治好你的双腿，最好闭起你的臭嘴，否则可就别怪我在神医面前说些什么了。你这是何意？你认识神医？神医不是说了，让你们争取他至关重要的助手点头同意。看来世子殿下不仅双腿不好，连脑袋都不灵光了呀。什么？你便是神医的得力助手？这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！谢昭昭怎么可能和神医有关系？姐姐，即便你是被那男人抛弃，后悔了，想回来求得世子哥哥原谅，也不能如此冒充啊！神医是何许人也？若拿他做幌子得罪了他，世子哥哥的腿还有谁能医治？事到如今竟还满嘴谎言，以为冒充神医的助手，我便会重新收了你，简直做梦！来人，把这贱妇给本世子抓起来！我是不是冒充，自己看。你竟然说的是真的？这怎么可能？谢昭昭，这封信定是你伪造的，你还在撒谎！上面盖着药王谷的印章，你们若不信，可派人去求证。不过一而再再而三惹我不快，那可就别怪我对石木泽的腿落井下石了。你够了，婉晴！谢昭昭，是我误会你了。只要你能说服神医为我医治，我可以不计前嫌，任你继续留在侯府，从前的事一笔勾销。世子还真是好大的面子，真当自己是香饽饽了。你究竟想要怎样？很简单，只要你们夫妻俩能将我伺候满意，什么都好说。请用茶。请姐姐用糕点。谢昭昭，这茶太难喝呀！扑到你了，你怎么这么笨啊？竟不知道躲啊！啊，我忘了，你的腿废了，行动不便。你谢昭昭，你敢砸我！哎呀，砸到妹妹了，你怎么也不躲呀？啊，我忘了什么锅配什么盖，废物男人配的自然是蠢笨女人，反应慢也可理解。
谢昭昭，谢昭昭，你别太过分了。曾经你们对我做的，可远不止这些。石木泽、谢婉晴，被你们看不上的丑女侮辱的感觉如何？反正我觉得爽极了。谢昭昭，适可而止。爹娘，逆女，回来便欺负自己妹妹，搅得大家不得安宁。谢昭昭，你当初在大婚之夜任性与人私奔，婉晴还好心为你说话，可你呢？一回来便如此作恶，我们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女儿啊？我在大婚之日所受的委屈，你们视而不见。我不见这么多日，你们也不曾担心。其他人说我与人私奔污我名声，可你们是我的亲生爹娘，竟也未曾维护过我半分。我怎会有你们这样的父母呢？你连在皇宫赏花宴上爬床这种事都做得出来，还想我们如何相信你？若不是有婉晴撑着颜面，我们相府的脸早就被你丢尽了。何必与他废话？你既是神医的得力助手，那还不赶紧去请神医给世子殿下医治，否则休想再进丞相府和侯府的门。都说我不知廉耻爬床，说我私奔，可你们知不知道，这一切都是你们眼前这个乖巧善良的女儿陷害我的。你什么意思？难不成你想说是婉晴给你下药，是婉晴逼着你私奔？姐姐，我知道你一向妒忌我拥有好看的容貌和大家的疼爱，可你怎能这般污蔑我？难道方才的欺辱还不能让你出气吗？我手上这药是神医亲自研究的真言丸，任何人在他面前都说不了一句谎话。你说我污蔑你，那不妨验证一下。谁知道这是什么药？我不谢婉晴，皇宫赏花宴上，我喝的酒可有问题？当然有问题，我早已命人在你酒中下了药。什么？那日新婚之夜，你又对我做了什么？那晚我命人将你打晕，又给你喂了媚药，扔到城外树林的乞丐堆里。只是没想到，你竟然侥幸逃过一劫。原来这一切竟都是你做的，婉晴，你怎么变成了这样？不是的，世子哥哥，我只是一时糊涂，我只是太害怕失去你了。不管如何，婉晴做的这一切也是因为爱我。若是抛下她，难道我要继续让谢昭昭这个丑女当我的正妻吗？昭昭，这些日子委屈你了，可婉晴已经成了世子妃，不然这样，我们找个由头，就说一切都是误会，你依旧可以待在王府当个平妻。是啊，昭昭，眼下事已成定局，你也得为我们相府想想啊。所幸你也没出事，就原谅你妹妹这一次吧。所以哪怕你知道真相，也还是会站在谢婉晴那边，只因为我脸上这块胎记不能给你们争光。天也到了，软话也说尽了，你还要怎么样？眼里到底还有没有我和你母亲？你们也配当我父母？你的脸！你的脸已经好了，想不到这女人脸上没了那块丑陋的胎记，就是这么好看。所有人放着貌美的嫡女不宠，竟对一个过继的庶女宠得像舔狗，这出戏还真是好看啊！王爷，您怎么？本王自然是来给昭昭撑腰的。谢昭昭，你做什么？这一巴掌为的是你那日在皇宫对我的侮辱，这一巴掌
是为你那日长婚礼时对我的侮辱。还记得你的双腿需要谁医治吗？我告诉你，你没机会了。昭昭，还有你们，曾经嫌弃我这丑女让你们丢脸，为了谢婉清不断伤害我。可是如今我不仅恢复容貌，还与传说中赫赫有名的药王谷神医关系匪浅，你们似乎押错宝了呢。昭昭啊，爹娘也是被婉清蒙骗，你便别和爹娘生气了。是啊，昭昭，眼下一切皆大欢喜，为父明日便将一切宣扬出去，你还是我丞相府的嫡女。哼，你们现在去跪在大门口磕头认错，我或许能消气。谢昭昭，我们可是你亲生父母，今日已低下头与你道歉，你还想如何？哼，事到如今，你们还没认出来，还真是一点儿都不好玩。啊，你这是何意？认出来了吗？你是那个招神医？什么？你怎么可能是招神医？怎么可能？迟木泽，没有杀你是我不想脏了自己的手，可你往后便和你这张轮椅过了吧。至于你们，念在你们生我养我长大的份上，我不会对你们动手。可往后，我与你们再无任何干系。昭昭，是我们错了，你别不认我们啊！来人，将这些人拖下去，压着他们在大门口跪到天黑。昭昭，那个王爷，我还是自己来吧，时候不早了，你也该回去了。王爷，对不起。你和我说对不起做甚？对不起我的是他们，与你何干？再说了，之前确实也是我占了你便宜。如果侯府成亲那日，我再坚定一些，认出了你，你便没有后面那些苦了。昭昭，你受苦了。这是这么多年第一次有人真心的心疼我，傅林昭，谢谢你。谢昭昭，交给我吧，往后让我来心疼你，我来保护你。傅林昭，即便我们曾有过肌肤之亲，可在之前我与迟木泽，我如何配得上你？笨蛋，你和迟木泽从来都是清白的。那天皇宫宴会上，与你亲密的男人是我。你说什么？那段时间，我奉陛下之命捉拿一批刺客，赏花宴那日，一时失察中了刺客的毒，在屋内休息，谁知你竟突然闯入，还直接把我扑倒。我那时中毒，根本没法反抗。就是这样。事后为了解毒，我只好先走，想着过后再来寻你，谁知竟出了后面的事。那时我并未多了解，也压根没把你和相府嫡女放在一起细想。昭昭，对不起，是我来晚了。你别哭啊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是我该打我。太好了，我一直因为被迟木泽那只狗啃过一口而又自卑又恶心，没想到却阴差阳错生了个童子鸡。童子鸡？昭昭莫不是瞧不上我的功夫？没有，岂敢！傅林州，你干嘛？自然是讨债呀！昭昭强了我2次，总该让我都讨回来了吧？傅林州。后来，谢婉晴因多次对我下药陷害，甚至害我差点惨死，而被傅林州通知官府，以蓄意杀人罪入狱。我那对没有心的父母与迟木泽也日日来医馆门口忏悔求我原谅，只因他们一个失去了能为他们争光、给他们养老的女儿，一个失去了能为他治疗双腿的神医和妻子。傅林州将他们对我所做的一切全都宣扬了出去，一夜之间，丞相夫妇谢婉晴和迟木泽皆名声扫地，成了过街老鼠，而我瞬间成了人赞人夸的神医才女。
傅灵州用平定刺客的功劳换来了我们的婚姻圣旨。月照风更浓，轻轻唤对白月。凤冠霞帔，十里红妆，风风光光迎娶我做他的妻，唯一的妻。关上你的心，扫墨落下我的名。一纸魂书落笔，爱生不分离。